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火哥财经。今天是12月20日，星期一。美国股市今天进一步下跌，三大股指无一幸免。道琼斯指数跌433点，跌幅为 1.23%； 纳斯达克下跌188点 1.24%； 标普500跌53点 1.14%。纵观今天整体的美股，标普500中有9个板块出现了回调，金融和材料板块跌幅最大。另外，随着原油价格的下跌，能源板块也有所回调，尤其是此前相对坚挺的大盘科技股，今日也都有下跌。Facebook、亚马逊这样的巨头今天都回调了 2% 左右。通常来讲，整体大盘的抛售不会在大盘股受到冲击之前结束，因此现在这类股票出现波动，或许预示着回调即将结束。因为通常人们抛售股票都是从低质量到高质量，此前我们已经看到那些尚未盈利的高估值科技股出现大幅回调，现在转向了这些稳健的大盘股中。今天美国股市的回调主要还是因为对 Omicron 变异病毒传播以及美联储货币政策即将转变的担忧。另外一个新的风险是拜登的支出计划遭遇了阻力，很有可能不会通过。那关于南非病毒和美联储政策的问题，我们之前都讨论过多次了，而种种迹象表明这两个风险最近都有进一步的恶化，或许会给市场带来更大的压力。本期视频我们就来更加深入的讨论一下这些风险，并且说一说我认为何时才能够可以抄底最近被严重打压的科技股，以及具体哪一类科技股值得抄底。但总之我认为现在做任何抄底的操作都为时过早，我个人是不会考虑加仓或建仓任何一只股票，稍后我会更加详细的分享我的看法。首先我们说一说南非病毒的问题。世界卫生组织在周六表示，在美国50个州中已经有43个州出现了南非毒株的传播。另外在全球大约90个国家和地区也已经检测出 Omicron 病毒。据目前的数据显示，在社区传播中， Omicron 感染病例在 1.5 至3天内就会翻1倍，非常恐怖的一个速度。白宫医疗顾问 Fauci 也表示，随着 Omicron 的传播，美国很有可能出现创纪录的新增病例、住院病例以及死亡病例。那接下来的几周到几个月将会非常艰难。他还表示，预计美国今年冬天将出现创纪录的新冠感染浪潮，全美的医院或许在1-2周内就将人满为患。而且圣诞期间的旅行和团聚将加剧 Omicron 变种的传播，即使在完全接种疫苗的人群中也是如此。与此同时，全球多国也出现 Omicron 感染病例急剧增加的状况，同时很多国家也重启了更多的限制。比如说，荷兰已经从周日开始重新进入封锁，并将持续到1月中旬，这也是第一个重启居家令的国家。爱尔兰从今天开始实行宵禁，其他的欧洲国家包括法国和德国都实施了全新的旅行限制。以色列也督促人们尽可能的在家工作，并正在考虑收紧进出美国等国家的旅行限制。英国也不排除在圣诞节期间实行更严格的限制措施。总之，全球各地的新冠疫情都在不断的恶化。之前我们曾经讨论过一个理论，就是因为 Omicron 它传播性高，但死亡率低，有望降低疫情整体的危害，甚至让我们看到了结束的曙光。但从目前的局势来看，我们或许还低估了它的杀伤力，而且即便几个月后有曙光，那我们也要先度过一段地狱。目前美国再次进入居家令的可能性看起来并不是很高，但我们看到其他很多国家都已经采取了非常严格的措施。那现在全球经济一体化的问题已经非常明显，局部地区的疫情之前已经拖累了全球的供应链，这个问题目前已经非常严重。而如果部分地区再次重启居家令，那全球供应链将进一步受阻，这大概率会对美国经济以及美国股市造成进一步的负面影响，尤其是对于那些周期性股票或者所谓的复苏股，如果这个风险恶化，有可能出现进一步的回调。另一方面，科技股的日子也不好过，美联储加息的动作感觉在不断的加速。之前我们也提到过，这个大趋势会让尚未盈利的高估值科技股非常不好过。最近几天，美联储的鹰味也越来越浓，很多高官们都迫不及待地发表了最新的鹰派讲话。比如说，美联储理事 Waller 在上周五表示，
在决定提前结束资产购买计划后，美联储可能最早在3月15到16日的会议上开始加息，以遏制高得吓人的通货膨胀。除了 Waller 以外，美联储的3把手纽约联储主席 John Williams 在上周五也发表了最新讲话。这位此前和主席鲍威尔立场较为相近，同属于鸽派阵营的美联储决策人物，他的态度也明显转变得更为鹰派。此外，旧金山的联储主席戴利周五也表示，如果 Omicron 变异毒株引发的新一轮疫情未破坏经济复苏，那他预计明年加息2到3次是合适的。那目前美联储的政策也出现了很有意思的现象，利率市场对美联储未来几年加息次数的预期都要远远超出美联储自己的利率点阵图。而当时美联储也不得不屡次用通胀是暂时的这样的借口，试图为市场的加息预期降温。然而现在美联储的鹰派程度却远远超出了利率市场的预期，反倒是市场投资者们开始比美联储更加相信通胀是暂时的，认为他们加息的速度过快了。所以市场现在在不断的调整自己的预期，这也就直接导致了很多科技股在短期内出现了大幅的回调。总之，加息给市场带来的恐慌，我认为还没有结束，尤其是从现在到明年的第一次加息，受影响最大的高估值科技股估计会反复的被拿出来打压，直到市场与美联储加息的速度达成共识，这类股票才能够重新回到自己的基本面上。那整体以上2个风险看下来，南非病毒和加息给市场造成的影响目前绝对还没有结束，再加上圣诞期间交易量本来就少，所以或许低迷的市场状态还会持续几周的时间。这也正是为什么我在视频开始说过，我认为现在抄底还为时过早，尤其是现在网络上又有很多抄底高估值科技股的声音出现，我个人认为现在绝对不是好时机，而且甚至未来几个月我都不会考虑买入这些看似很便宜的尚未盈利的成长型科技股。那众所周知，美联储加息打击力度最大的就是那些尚未盈利的成长型高估值科技股。我们随便举几个例子，商巨头 C 也从1个多月前的360美元回调至200美元，下跌了40%多。同时，体育博彩新秀 DraftKings 也从1个月前的48美元下跌至现在的28美元，回调了40%多。这只是几个例子，这一大类的股票在过去1个月基本上都有40%到50%的回调。但事实上，这些公司中大部分在过去1个月本身都没有发生任何的变化，还是1个月前的那家公司，但只是因为加息给市场带来的影响，导致了大幅的回调。投资者对这类股票的估值进行了重新的评估，所以理论上来说，基本面没有发生任何的变化。但是要注意的是，这也不是第一次市场发生这种局部性巨大的动荡。比如说，我们都记得去年中小盘成长型科技股都有非常惊人的表现，但是今年2、3月以来，这一大类的股票都有大幅回调，甚至腰斩。在这其中，其实很多公司自身没有发生任何的变化，只是因为大盘的趋势所导致。现在这种现象也蔓延到了这些大盘成长型科技股，所以当大盘出现这种波动的时候，个股的基本面变得完全不重要。而且从尚未恢复的中小盘成长型科技股来看，现在这些大盘股在回调后想要恢复到之前的巅峰，并非容易的事情。因为就像我们之前多次说过的，对于这类没有市盈率支撑的科技股，它们的估值完全取决于市场情绪。而现在美联储不断的加息，投资者必定会这类股票有非常谨慎的态度，而这不会在几周之内就会改变的。但同时反观那些已经盈利的大盘科技股，比如说 PayPal 这样的公司，它的股票最近也有所回调，基本上稳定在了关键的支撑位。这也正是因为他们有所谓的市盈率在托底，不会随着市场情绪有过大的波动，所以通常不会跌出它历史上的市盈率区间。那现在关键的问题就来了，何时可以抄底，以及该抄底哪些股票？到了年底，很多朋友有了新的存款，或者收到了公司的分红，都会考虑把这些资金放入股市中。但从实际上来看，我认为现在抄底美股还过早，甚至像 PayPal 这类的股票，我认为也不需要着急入场。
最好等待圣诞节过后，随着大量群众的聚会和聚餐，南非病毒必定会有新的发展，以及全球供应链的问题、美联储加息的速度等等，有了新的动向再入场也不晚。现在依然存在大量的不定因素，甚至每一周都有新的变化，所以我认为至少现在还需要进一步的观望。那等到时机成熟以后，我们该抄底哪一类股票呢？从理论上来说，如果加息带来的恐慌情绪有所好转，那些近期回调幅度更大的股票，比如说刚才提到的未盈利的高估值科技股，自然会反弹更多。那朋友们肯定想说，那是不是首选抄底这类股票呢？实际上没有完美的答案。近几期视频中，我也多次分享了一个观点，随着我们进入接下来几年的加息的大环境，这对高估值科技股会是一个长期的风险。所以或许短时间内这类股票很难恢复到之前的顶峰了。换句话来说，短期有可能会反弹，但不会完全恢复。通常我们选择抄底股票的时候，只会考虑哪只股票反弹的幅度会更大，但是都忽略了一个非常重要的风险，就是抄底以后哪类股票进一步下跌的可能性也更大。比如说我们对比 DraftKings 和 PayPal 这样的股票， DraftKings 是属于尚未盈利的高估值科技股，而 PayPal 属于已经盈利的有市盈率支撑的科技股。当然我觉得 DraftKings 反弹 50% 的可能性要远远大于 PayPal， 但同时它再跌 20% 的可能性也比 PayPal 更大，因为它没有盈利，没有市盈率的支撑，估值完全取决于市场的心情。所以高回报一定伴随着高风险，我们做出决定的时候也要考虑是否愿意为了更大的回报率承担更高的风险。而规避风险最有效的办法就是用小仓位买高风险股票。当然人的天性都是乐于冒险，喜欢幻想如果我赌上一大笔钱，如果翻倍了会怎么样。但我们也要千万小心，那些有可能翻倍的股票也有可能腰斩，而相反那些每年可能只能带来 20%到30%年回报率的股票，它们腰斩的可能性却小很多。所以就像刚才我所说的，一定要平衡回报和风险，再完美的股票都有可能跌，股市中没有一定会涨这回事儿。所以整体总结下来，我个人作为相对谨慎以及长期的投资者，在时机成熟以后，我也会远离这些尚未盈利的高估值科技股，然后选择抄底那些相对稳健的已经盈利的科技公司，比如说 PayPal、Salesforce 这样的股票。或者更加安全的做法就是，既然我们赌的是大盘即将反弹，那最保险的方法就是做多大盘指数，比如说3倍做多纳斯达克指数的 ETF TQQQ。 虽然这样的资产不适合长期持有，但如果短期内我们预计纳指即将反弹，那买这类的 ETF 会比任何一只个股都更加的有效和安全。总之本期的结论就是，我觉得现在市场的2大风险还在不断的恶化，所以如果想要抄底，现在或许还有些过早，等几周圣诞过后有了稳定的迹象，然后优先抄底那些大幅回调但有市盈率支撑的科技股，比如说像 PayPal 这样的公司。当然也还有其他很多的选择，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如果有足够多的人想看，我也会制作一期视频。另外等到反弹开始后，那些尚未盈利的科技股肯定会有更大幅度的反弹，但我认为或许也只是一个阶段性的反弹，并不会直接回到之前的巅峰，想要重回之前的高度并非容易的事情。好，以上就是本期的内容，如果您看到这里了，也一定记得给我留下一个赞和评论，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